德凯奥特曼后期开始迷惑的原因众说纷纭，有说是因为编剧的，有说是因为牛奶的，当然最有可能的还是突然冒出了这么个玩意儿。当初想用这个角色带货的戴哥估计也是两眼一黑，我让你加个机器人也没让你加个取经人啊。当然，单说这个机体还是挺帅的。最近又要出 SHF 了，但就当我打开淘宝预定的时候，这什么呀？我都快忘记这段紧箍咒了，怎么还给放宣传页了？你是来卖玩具的吗？确定美工不是友商派来的间谍吗？算了，买 DX 吧。最近人气比较高的奥特曼机器人似乎都会同时出 DX 和 SHF， 虽然一共也没几个，但我会选择 DX 的原因，除了到货快、有声光、能变形，最大的好处就是拿起来有厚重感，不像 SHF 一吹就跑。但这款有做到吗？还行，整体还原度还算不错，正面也没有螺丝，脸部啥也看不出来，很好的还原了关机的样子。腹部不开手电，基本看不出发声喇叭。脚底的六边形不知是不是为了联动银河火花。背面是音效按钮和复位键，螺丝虽然比较多，但因为颜色相差不大，还不算明显。头上的8分光轮估计是跟德凯战斗的时候留下的，整体还算比较满意。就是你这个胳膊咋被人做成串了呀？碳烤切钱吗？先看可动性，头部很还原，完全不能动。手臂虽然只有肩膀能动，但因为小臂可以旋转，还是可以保证什么角度都可以拍不到螺丝。腿部只有胯部和膝盖能动，虽然我要求不高，但让他脚动一动不难吧？老让人脚尖着地多费鞋呀！接下来是变形，没了。当然不会这么简单，他剧中最常出现的技能就是变长绝德凯，这个时候就能表现出这根钳子的重要性了。轻轻按会让钳子活动，用力按它就会嘣儿伸长，而且一共2种、3种、4种长度可供选择。再轻按还是能活动钳子，可以轻松把远处的东西夹过来。设计也太奇怪了吧！当然，现在就认为它无聊还是为时尚早。它还有声光系统，拔掉绝缘条就能看到脸部一片红，仔细看就能看到这里面其实是有图案的，因为内部的光源是通过照到图案上反射出来的，加上图案贴纸很光滑，以及外面的塑料面罩反光，导致图案的发光效果特别差。如果能把发光源放在内部，通过透明键发射出来，估计会好很多。当然，也说不定是担心直视光源会伤到小朋友的眼睛，所以也不算槽点。它的音效是真的很多，按一下是脚步声。再按一下是叫声加打击声，再按一下是哈乃次郎的台词，再按一下是加特林攻击声，再按一下是哈乃次郎的另一句台词，再按一下是钳子攻击声。合上之后变成 TR Mega Buster 形态，会有变形声音加上哈乃次郎的台词。这时候按下按钮是蓄力的声音，感觉蓄差不多了，再按是哈乃次郎喊开火加上开火的音效，最后恢复到原本的形态会有打开炮筒的音效。而将8分光轮的图案从三角形改成我超圆，脸部的图案就会变成阿加穆斯控制的样子，长按音效还能发出阿加穆斯版登场的声音。当然你不转齿轮长按也是一样的音效，没有任何联动。当然转换形态之后，攻击音效会和之前有所不同，当然大家放心，里面并没有人念经。按一下是和之前一样的脚步声，再按一下是和之前不一样的打击声，再按是和之前一样的叫声，再按是和之前不同的加特林攻击声，再按还是和之前一样的叫声，再按是和之前不一样的钳子攻击声，再按时是必杀技的声音。再按是另一个必杀技的声音。好累啊！不过幸好和尚的音效是一样的，只是缺少哈乃次郎的台词。总的来说，虽然它不算优秀，但作为一个录音机，它的还原度是好的；作为一个模型，它的台词还是很多的。当然，最好的还是它去除了所有的阿加穆斯，没有任何保留。所以哈乃次郎的 DX 什么时候出啊？我都等不及了呀！好了，感谢收看本期特摄观摩室，大家有什么想看的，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。我是茶室，我们下期再见。